个新球，那个老人老着不老？不能离近，离近了他害怕。没大少都，不是外边，再少5人，这上不多说你就再求点位也不难，他家还是。我靠，咋这暗呀？但是他怕人是吧？他楼道能当然怕人了。那前面啃的啥胡萝卜吗？你说你，叫呢？我们都观众们不要当叫。实习不是公母都叫吗？他叫那他当然没我叫那好了。叫啊，肯定叫啊！我就光会抓的，我不会拐弯。我这锅多，你看我这锅长的，人家这一般不多，不是说的。这个设计漂亮。200块。